晚上好。哎，好像有点奇怪耶。大家晚上好。请问我的网络还好吗？哎，我的网络当了啦，怎么办呀？晚上好，有了，有网络了吧？你有点奇怪，没错。Hello， 晚上好。大家，我身体很好，有很久不见，我想你们。我跟你们说，那天公布完之后分组心得哦，我不想要服务，不想要。等合照回我好，我也想你们。哎，我觉得我穿这件看起来好大一只哦，虽然本来就很大一只了。我等应该会去换衣服，感觉穿这个太奇怪。而且你们知道我下面配什么吗？我下面配短裤。没关系，我们拍不到。想我吗？是不是想我呀？你们那个这礼拜的合照会还好玩，不是握手会还好玩吗？很辣吗？是在家太无聊，想要打扮。为什么头看起来很大？队长，你看，对，我姐妈跟国妈还好，国姐感冒了，但是目前是阴性。尤其是早上周六12:30到星期三8:30到，为什么？留守一还好吗？我想看组合。对啦，其实很舍不得，同时又蛮开心的，就是是新的组合，感觉我们这组还是一样会，就是依旧欢乐。然后不过以后要变可爱粉，我会找某某陪我一起在 P 组当可性感主编，你的第四。哦哦哦哦哦。我也想你们，我想要换衣服了，这是对，好像没有很好看。野蝶直接采用身高攻击，身高差攻击，我不想果果，六月就可以，我这样就，哎呀，谢谢大师，嗯，好久不见，而且穿这件不能驼背。但是我刚刚其实是找不到我的 T 恤，所以我就拿了这件来穿。这件不错看啊，真的吗？那我要这样直播吗？好吧，那我就这样直播吧。我就无所谓。你别无说，哎呀，谢谢谁的小吴的啾啾你。我这几天在家太无聊了，期待看到。而且你们不能看到我的下半身，因为我下半身穿睡裤。不再批，嗯，对啊。面宝宝也不在，我你是不是又没认出我？这是谁呀？是酱酱宝啊！酱酱宝一直改名，是不是都在睡觉？没你都没乐趣。嗯，又是 Hello 黑流星 Cody 晚安，大家晚安。嗯，
辣吗？今天你们看我的厉害搭配，配个短裤，配我的水裤，那一直讲话说组自己去踢组织，哎呀，那的两个宝，自称两个宝，阿力宝也在批组，国宝宝也在批组，面宝宝跟阿猪同一组，你要从来不跟我打，哪有哈辣酱宝宝，跟你分开了，我们从来没有合体过，红包，谢谢酱宝宝的红包，耶，我有16块。看难道觉得热？今天不是对啊，我刚刚也好冷哦，但我现在好热。我现在锁进房，还要锁进防潮箱哦。Hello， 志豪，晚上好。那你们这次你们去那个有开心吗？握手会有开心吗？最好不要跟组合体，为什么？我觉得穿着我每天都穿着让我自己很难活动的衣服，是为什么？可你们下个月合照会给你看，要不然我怕我会忘掉。那好，会更开心。P 组也不错啊，对，还很开心与林在。我没去，我被狂恋歪歪。说实话，没有果果很难开心，是吗？是吗？是这样子吗？我23块。我今合照会也要留守医院，怎么会发生什么事情呢？我选延后，我耶，太开心了！你们没有偷偷都把券拿，都没有把券留给我吧？外面雨超大的，我想要去换 T 恤。我来寻找有什么 T 恤可以穿。我觉得这些衣服我还是拿来，跟你们分享我的地板。哎呦，去哪？不可以乱看。都延到6月了啊！哇，好可怕的角度，那就太好。哎，这件也很好看呢，给你们看。这件很可爱，这件是挖贝哦。这件穿起来很好看，那我应该穿这件的。我现在坐在我的衣服堆，你终于发地板的，我刚刚抓出来的衣服。你好像很喜欢无袖，是因为我这次买的衣服都是无袖的。还是我们来换个这个 T 恤，随手一抓造型。才没有。好了，我决定我要来换 T 恤。在家又不整理，我没有乱，我的房间是那个是空气，上面的是我的毛巾，因为我有两条毛巾，我喜欢一个擦身体，一个擦头发。这风格是竹竹建议的哈，没有是我去，就是我去要换衣服了，不然我要一直挺胸，我好累，还是你们不想我换？漂亮了10分钟，得想换衣服。而且我突然好热，为什么跟你们聊天这么热？太开心了嘛！我刚刚在房间真的很冷。谢谢啊，没有用的。抢完了。谢谢红包，原来是懒得挺胸，对啊，不能一直。想换就换吧，快换！还有好看的肩膀，我有好看的肩膀吗？真的吗？
得你太确定你怎么说，我怕我挺驼背会，好吧，你还要好笑的灵魂，不然我再穿久一点，再让你们欣赏有打扮的我久一点。而且我头发今天好塌啊，为什么这么塌？人中不错，原来是隐藏限定版。刘海不错嘛，但我想要不要搞个好。对啊，我的肩被竹宝宝说很窄，他说要就是要他的肩膀，因为他有练肩膀，他说这样穿起来比较好看，就是穿衣服比较好看，不会就是肩膀滑掉之类的。今天有点帅吗？谢谢。因为我不想要刘海一直在前面，这样我觉得很挡我的视线。不然放在前，放在前面好，我们放在前面，我们努力不要往后面拨。啊，修复。我今天没什么吃东西，因为我肚子好痛。对，我比较喜欢你的表情。那我给你截一个漂亮的我。好了，我漂亮了吗？不可以拍到。我身体很好 ，MC 的并不是。那今天还会看到有机会哦。是因为好朋友，并不是，是因为是秘密，是秘密。是因为看你一直挺胸，现在点早餐 OK。大 T 哥 ，T 哥，那一定是乱吃，不是。他讲了会很害羞哎、欸，反正呢，就是我还要去买了酵素吃，但我不敢吃，因为我想说我要直播，我怕我吃完酵素会，别是并不是并不是，哦懂了宝贝，对呀、啊、很烦，我今天很开心的。跟国妈在聊天，说午餐要吃什么，然后下一秒就，好痛，好好笑哦！不行，我们漂亮对 ，Hello 黑杰克，有效的时候我不知道，因为我没有吃过那个东西。你不是猪猪，喂，嗯嗯，了解。我这样会不会害你们对我那个啊？是去什么种草莓？有点味道，我怕应该没有人在吃饭吧。听某主播反应的一小时，不要把你今天人设毁。好啦，我这是漂亮，就是又可爱，刚刚什么都忘记。I'm eating now, but it's okay. Oh, I'm so sorry. 对，就是正常的生理反应。医院的过程，在祖祖见什么没见过？下播前一个小时辞职。没事啊，这是安慰吗？不知道是不是你分到屁孩什么方面来，真的是很绝。啊，你知道我家的锅很干很天然，关不起就不会脱。不要，你们这样等一下我很急着下播，你们就
我们就那个而且我真的是我们才能达到目的是一家也本来没有在选 MT 之后要开始做一些谢谢志豪的告白气球告白志豪你要去睡觉了吗志豪 MT 都在搞事我、跟你们说我好喜欢吃这个这个超好吃的、非常好吃你怎么知道因为吃时候要去睡觉了可以吃吧哈告白气球可以被粉当然啦、昨天晚上他已经有好好保护你自己吗那我告白也会有啊你们告白都会有而且这样宝宝你就是太久没有看我直播了每次都有啊是时候去选不行讲到这个大电是不是偷跑去洗澡了为什么他又没有理我他刚刚不是有进来吗微驼了我等一下累了我又被嘴了没错最近水喝太少了听到这没有不累你们期待诗雅的毕业曲吗？对啊，怎么很热？我刚刚很冷啊！我跟你说，我刚刚就在房间，我就觉得好冷哦，还裹着棉被，结果一跟你们聊天就好热哦。礼拜四放假吗？先期待合照会上果果的，我跟你们说很好笑，果姐拿到驾照了，然后他就教我骑车，然后呢，我就坐在那个，哎，谢谢酱宝宝的告白气球，告白酱宝宝。告白酱宝宝第二次，告白酱宝宝第三次，告白酱宝宝，告白酱宝宝，好了，谢谢酱宝宝，谢谢酱宝宝，太多太多，谢谢酱宝宝，最亲爱的酱宝宝，告白你100个。我怀疑他是不是倒车，我没有倒车，我没有倒车。对，我这次是我在骑的时候啊，就这样子骑，然后我的这两边我就一直敲到前面的那个，好像不知道一直撞到前面的什么东西。我问姐姐会不会那样，她说她不会，就是我一直顶到好像是放那个吧，放水杯的，放不是放水杯啊，放前面那个置物栏，前面那个放东西的地方应该会爆炸，奢侈的。可是姐姐说她不会，她没有撞到，她说应该是我坐太前面了，而且她说我很久没来，太瘦，我变胖了。是啾啾 ，Hello 啾啾，这是应该是我坐太前面了，椅子要调。阴谋黑这么大一个，好，那谢谢酱宝宝。
有人跟我说我不来会后悔，为什么会后悔？因为我今天是又打又打扮的可爱鬼吗？可是那台车不小，那台车蛮大的，其实。机车的，机车的，我不要谢，我要你的爱。给我你的爱，哎，酱宝宝，谢谢酱宝宝。我讲话的时候真是名模呢。然后我就也想去考机车驾照，我觉得我快要了。但是我就还没有想好要不要，然后我又想考汽车驾照，又想要了。要讲多久？因为最近很多好朋友都去考汽车驾照了，我直接快进到念吧。那你大概晚一点再回来是吗？是这样的意思吗？话说我蛮喜欢今天的眼影，直播上看起来，我最近也很喜欢我最近画的眼影。我前几天好像是拍那个，因为我那天520的时候我就在家拍照，然后呢，我那天就画了那个国姐姐买的眼影盘，因为她说她想学化妆，然后她就买了眼影盘跟一些小小的化妆品，然后我就因为她就现在就是跟我一样，就是说就是。讲了没有动作这样子，像我说要考驾照就考，讲了就是快要不知道多久了这样子。姐姐也是说她要学化妆，也不知道讲了多久。我上次还教姐姐绑辫子，教到我生气。好，不重要。然后呢，我就是呢用这瓶就是粉粉的画，我就觉得嘿好像还蛮好看的，我就最近喜欢用它。我新衣。Hello， 新一晚上好。我比较喜欢你的眼镜，真的吗？你也要重击的吗？没有重击吧。而且我真的认真在考虑，大件是在浴室吗？没错，大件跑走被我发现，大件回来，没有安内利叫哇哦，嘿，我叫你，你那会去洗身躯嘞？来把你的儿子给 diss， 哼，什么限动？我忘记我发什么了，我发了什么？我来看一下。啊，我手机好远哦，懒得去拿。可以提醒我一下吗？所以上周末果果都在，我上周末在干嘛？你说昨天吗？前两天吗？我在干嘛？我在干嘛？我已经待在家待到脑袋坏掉了，我在家。我要先下班啊！你要先下班呢、哦，好啦。这台给谁教的？好了，给我挂。你赶快去睡觉，你挂着，等一下我突然尖叫怎么办？你上周末握手会都在现场，我没有在现场啊，为什么我会在现场呢？放行李箱的那种，要多宽？国都穿的好辣妹风，真的吗？是我最近比较爱打扮。什么追风说什么让步步呢？啊，对对对对对，他真的很爱挡我镜头，我每次只要在那边拍的话，他就会过来，他就猫猫猫，然后就过来，真是很爱入镜哎。刚刚说什么？为什么会在现场那里？先考机车哦，算了，我找不到。今天看起来好成熟，真的吗？那天风格很像，都已经回到家才跟我说好。上周末果果都会喊，这个听说已经很不辣妹了，我一直都觉得你很吵。谢谢，那我可以听个温柔的。好的，好的。呵呵，要是那种小小声、轻轻的，志宏，快去睡觉吧，晚安。我好害羞，我不会这样讲话。赶快去睡觉哟，晚安。那不然我再回家一次。要去哪？要回去哪？那我要点个洗澡，小心。
应该是这个意思吧，是这样的，你先去考机车好了好了。那我可以听一个为什么骑车小心，请安全骑车，赶紧回家。你还没回家啊，酱宝宝。我还有一件，我可不可以换给你们看？我也觉得它好可爱，你们等我三秒钟，我立马换。应该不会拍到我吧？应该不会拍到我吧？那这件有辣吗？哎，我的脚怎么了？哎呦呀！这是肚兜。你们看我的肚兜好看吧？给我换掉啊！这件很适合夏天呢，而且还可以把我这是肥胖，不是肥胖，那个凸肚挡住。那刚刚的动作也太快了，磕垮。这是不是很适合去那个音乐节之类的？呀，晕了，看吧，吓我一跳。那我要换个。那个吧，我要疯了。而且我跟你们说一件事情，我真的长肉了。我以前很不喜欢穿背心，是因为我觉得我这边的骨头会露出来，很不好看。我的骨头莫名其妙的不见了耶，我刚刚突然发现这件事情，它不见了。我没有穿过这件出门了，就是我买来到现在就没有什么出门。而且我真的觉得我变肉了，也怎么办呢、啊？去垦丁，我也不喜欢穿背心，对不对？是不是太瘦？就今天是伸展台吗？今天是等一下，我按到我的。今天是没错，今天是肉肉的，不错、啊，真的吗？好像真的变肉了耶。可是国妈说我四肢很瘦，但她说我的脚很瘦。那天大概上个礼拜还是什么时候忘记了，我就跟国妈去吃饭，跟姐姐一起，她就说我变胖了。然后呢，但是我跟他们出门的时候，走在他们前面，他们在后面笑，我说我的腿很像竹竿，然后又一直说我变瘦了，变胖了。我觉得我的脸真的肉了很多，就是。怎么骑个车就换一套了？杰克也还没下班呀。祖祖都有一点点马甲线，你看你的肚肚，真的假的？现在不能，似乎肚子痛。谢谢玉的告白气球，告白玉。还是我以后你们送我告白气球，我就告白你一个。好像是，我喜欢你。而且我跟你们说，现在是几月几号了？5月20几号，六月快要到来了。看来这个月的第一名是谁呢？到家了，恭喜到家！谢谢玉的告白气球，告白玉，喜欢你。啊，我每次都要这样讲哦。你是身体胖，手脚瘦，有点像蜘蛛，哈哈！怎么办？怎么会这样？是不是吃错东西？我是不是太爱吃什么淀粉之类的？都忘记月榜这件事了，比较喜欢刚刚。那等一下，我再换一件给你看。等一下哦，这件也很可爱哦。给你们看这件超可爱的，等一下，啊，可是这样，这件也很可爱，对不对？但是我是不是不应该那个把它遮住？
要把没穿过的衣服。但是公司的方怎么连一眼都不看 ？Staff 是我。这种。谢谢带巴的托托你。那我是不是要去那个？对啊，这件很可爱。比较喜欢肚兜，真的很适合果果。是哈。那我是不是应该要那个啊？少了一点配件。现在立刻给你们配件。但是呢，我们的第一件一票，你肩带夹在你的头，你哪里看到的？拍宽裤会好看。嗯，谢谢带巴的猪猪你哦。那以后你们送我猪猪你，我也要回猪猪你们每个猪猪。你的头发要变长了，这件很哦，哎，等一下我大肚肚露出来。月榜要干嘛？之前没有听到，就是呢。哎，是每个月的第一名还是前三名啊？前两名好了，可以帮我决定。那我不送了，现在送有救吗？哎，我忘记我是说前三名还是前两名嘞，帮我决定衣服跟裤，帮我决定衣服跟裤子，然后我会发一个。就是你们第一二名会可以帮我决定衣服，然后我就可以。我就你们帮我选衣服，然后我就穿给你们看，然后就拍照发文。前十最好是啦，才不是。谢谢吉米做的猪猪你哦，猪猪你哦。我要选鞋子。那我要那50张券丢上吗？哎，还是我合照会是不是只有一部啊？我合照会有多少个？好像一部齁。好，不重要。好，不是不重要。反正呢，还是我们来选我们的合照会的衣服。这样子你们就可以帮我选合照会的衣服。第一件。啊，我怎么？谢谢 Cody 的告白气球，告白 Cody， 喜欢 Cody。啊，这次这样子硬生生的加了后面那一句哦，那我每次讲就要害羞一次。啊，有三啊，对哈，可是我的合，但是我的握手会应该是选合照的衣服嘛，看来真的不能开声音。我只选我的戒指也没有几个嘛。谢谢酱宝宝的猪猪你哦，猪猪酱宝宝。他的风格太辣，什么意思？也是，可是我的握手会的衣服已经选好了，就是之前就已经选好了。可是我好像有一件想要穿去握手会的，还是算了，我们就是照常发文章。因为我想要穿一件很可爱的衣服，真的要去睡了。好，我主的 M， 我先去忙的，忙到一天，辛苦了。赶快去忙吧，握手会不准爆雷。好，啾啾酱宝宝，啾啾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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结果自己只丢啾啾。现在什么？好像暂定是合照会好。嗯，要多练上胸肌及肚子。嗯。好了，我要为什么今天真的觉得你有点漂亮？可能是因为我今天有化妆吧，还是因为我今天头发不一样，一天露一脚，今天会不会对我太好？我哪有啊？你什么意思啊？我一直都对你们很好，好不好？是不是你太想念我了？太久没有来看我，以后也请好好化妆。我努力。
想要逛街。握手会，你们想要选握手会的衣服，可是我喜欢，比较喜欢给你们惊喜耶。你没开我怎么来？嘿，现在是怪我咯，我说想要网购，我想要给你们看我握手会想穿的衣服，还是你们现在就来帮我挑？不要，我不要给你们挑，我要给你们惊喜。我很讨厌我家里的窗户，请听下雨声，超大声。你握手会不是准啊，合照会啦。谢谢带巴的甜蜜爱心，你在自言自语。谢谢吉米粥的啾啾你哦，啾啾吉米粥。握手会真好玩，你又没去，连上班路都别看。不是我不想让你们事先知道我要穿什么，虽然我可能不知道会不会让你们非常惊艳的，但是我喜欢惊喜。自言自语ですか？你要知道我没去了，因为你说你没去啊。是屋顶铁皮丹，并不是，并不是，是因为我们那个我就住二楼，然后会有那个楼下的屋檐，对吧？对吧？是这样子。其实我有去，你骗人，真的，大件后悔你没去，别惊吓就好，拖着你过去。后悔，后悔没去了，为什么？我是不是很常自言自语啊？好，那等一下啦，我还没有说，那就是前两名帮我选一，第一名选衣服，第二名选，还是你们一起搭一套，还是什么样？我忘记了。果果吓我，你穿什么都可以，我不 care 服装。那我可以素颜吗？粉丝照带也不知道你穿什么，我把你的票给转了。你是说认真的吗？有遮阳板的雨声，对，没错，一起搭一套难度也太，月榜我要选发型。前两名，我是说前三名啊，那第三名要选什么鞋子吗？可是我鞋子也没什么好选的。谢谢带巴的甜蜜之吻。你不觉得你素颜我不会不动找你吗？哦哟，第三名选发型，选鞋子选发型，啊，选发型哦，真的吗？一定要选发型吗？你很开清单给我们选，耳环、饰品、妆容之类给第三名选呢。好，那我们就反正就是前三名嘛，然后呢裤子给就是一名一名选，然后你们就选，看你们想要选什么。但我会很囧装欸，就是因为我的衣服就是我不介意，那我专攻发型，因为我 care 发型。好啊，那就月榜的第三名选发型。你们不要给我探讨这发型哦，你们知道我头发要弄很久，我头发很辛苦欸。好吧好吧，那就发型吧，不要给我那种很困难的辫子哦，我可能会就是手可能会就是卡在我的头发里面出不来。不好看就请找月榜前三顺的，没错没错，就是这样。你要比衣服跟裤子，对呀，可以吧？有中间发表吗？什么是中间发表？你要把衣服跟裤子列出来给榜。对呀，就是我给你们选这样子啊。惊吓，我也是这么觉得，但感觉很好玩，给你们选衣服，哎，就是目前排名啊。中间发表，中间发表，你说目前排名，中间发表，没有惊吓吧？那可能你们下面配运动，可能是像我这样搭配啊，就是上面配这个，下面配。我要骑车，好小心骑车哟，拜拜了带爸，辛苦了，工作加油，拜拜。还是刚刚那个布兜搭公主头之类的，强烈推荐雷鬼变。
我开始觉得很害怕了，你们知道吗？不要丢超过100点，大家轮流排，还有这样子的是吗？谢谢，我今天造型，你们看，我觉得我的腰直了，你们知道吗？就我的腰，船长别闹了。什么是中间发表呀，小吴？就是你们可以发表是吗？就是你们可以给意见呢，但是我就是决定给一二名决定这样子，是不是？你们可以就是我们在直播间的时候可以讨论，然后给你们一挑衣服，然后呢你们就等待我的发文是吧？对吧？这样吧，还是你们有什么别的想法之类的吗 ？Hello， 晚安，浓眉是谁？你好，浓眉，初次见面，你好。淀粉真的要少吃，我就很喜欢吃面呐、啊。选发型记得要选，不是是可能绑头发之类的，我没有要动我的长度好吗？还有发色也不能变，不然我可能会被追杀，被姐姐们追杀。晚上好，哇哇哇！嘿，大头。Tiger 睡觉很任性，你很任性哦，是吼。Tiger 宝宝在睡觉，那我要拍到一点点 Tiger， 而且他都会自己把，他都会自己把这些这样子弄，他都会自己把它这样揪起来，然后把它把这边弄起来之后，然后他的头就会长在比较高的地方。你真可爱。你叫清汤挂面，果果本来就任性。然后我还可以顺便就是拥有我买衣服的那个理由，就可能我们可以在网络上说，嘿，还是你们觉得这件好看。你们也可以找一些衣服给我看，然后我可以参考看看。就可能是决定要不要加入我的购物车，穿给你们看。你是小孩国长不大的，什么？哈、啊？那我决定合照会只要跟你合照就好。什么意思？你不是什么抓到其实是想买衣服啊？哦啊哦，这才是果果的真实目的。这样就有理由了。没有，是因为要穿给你们看，所以才需要买衣服这样。永远的锅都不是我在背的，就是永远都是给你们背锅。跟国妈背锅的道理是一样的哟。虽然你刚刚第一件就好，原来为了买衣服，可是这样子我一个月之间又要多一次出门的机会去拍照，哎，头好痛哦。这一切都是套路，你看又给我一个出门的理由的。我感觉这个企划就是让我无限荷包辛苦的计划。希望我们穿什么衣服跟你合照？你们想穿什么衣服跟我合照呢？还是我合照会来穿小白色洋装？好诶，好，就这么决定，很棒，我决定好了。早呀，粉丝帮忙挑果果买，对，这理由真棒的，我拒绝参加，这一切都是套路。你穿洋装，我们拿什么搭？穿乐天的衣服是要结婚吗？白色洋装，来，欢迎来合照会跟我结婚，这样子可以吧？本宅没有好看的衣服，那你们想要穿什么？小白不是刚刚的第一件，我们现在是在讨论合照会耶。小白色泳装，我是不是怪怪的？嗯，怪怪的。穿水手服，那我穿婚纱，跟你们结婚去，合照会结婚。娶我娶我，哎，怎么变绝哥了？怎么变绝哥宝宝了？并没有，因为我也是面壁，买不起戒指，看来没资格去了。你们会想要我穿那种小白色洋装吗？还是我开心穿什么就穿什么？还是你们想我穿制服？可是我之前穿过制服嘞，你们还想要再看我穿制服吗？就欢迎给我意见，我现在就是我都听。
你们想要我看我穿什么 ？Hello， 有我的道具戒指不知道丢到哪，诚实的说吗？对，请说。耶、yeah, ，我抢到了，我是不是不应该抢啊？留给你们抢好了。洋装，我听成小白洋装，什么东西？无聊赌徒，发色好，谢谢，都可以啊。你什么时候穿过制服？我有穿过制服啊，上次握手会的时候红色那一件呢、啊。好啊，那不然我合作会再穿一次制服。想拍 IG 不常出现的衣服，这件呢？不然拼图48制服。握手会吗？有多辣多辣，够诚实吧？你说握手会吗？我上次我又没去，有啊，握手会把制服呀，舅舅记得，你们看，舅舅记得啦，应该是只有大件不记得，但我有发文好吗？大件你该不会没去，我又没去就算了，还不看我贴文，上次握手会我又没去，很好啊，你们这群很棒的人类，合照会也可以啊，粉红色的鸽子是红色啦，我刚说是斗鸡了，是红色，我看你们的。我要看什么、哦、我想弄一件很好看的衣服，我可以穿它。好，你是握手还是合照？上次合照会我穿的是哦伴娘礼服，啊，好了好了，它是这件很可爱，我喜欢这一件。倍数果果自己算，零张到35张，但不是窝果果，谢谢你们的告诉我，但我也会被出镜哈，我还想说我想穿点可爱的衣服，那我要重新想了。好，我给你们看，算了，不要给你们看，不行，给你们看。臭国，嘿，怎么呢？去年握手是水手服，是呀，所以是35张，这次就从0张变成35张。你说我的？就卖个关子，你说我的我合照会吗？是35张的意思吗？你要合跟我拍35张照片，是这样的意思？但我很开心。你说的制服是去年的握手？对，我说的握手，我说的制服是去年的握手。就卖个关子，好，我期待一下肚子握手会啊，我的握手会，开心。所以什么意思？我本来是0张，你本来我是说合照会没有制服哦，你们想要跟我合照会，我知道了，那我就穿，可是我合照会只有1张而已，那我就穿，那不然我穿 JK 嘛，就是制服，然后呢你们穿那种，你们也穿学生服。上次还没推果果，我诚实，我知道，没关系。很高兴穿什么都好。前半跟后半，好了，那不然我这次你要不要先处理肚子痛了？没关系啦，以前我的制服是要穿西装打领带，是穿那种制服配短裤，应该还挺容易的吧。我的制服高中毕业就丢，从来没有推果果诚实，我不想要理你了。合照会你跟竹一样的数量，好的哟，我不要穿高中制服丑爆。那你还叫我穿 JK， 这样是一样的吗？现在外套，公司的外套还蛮好看的。握手会你们想我穿什么啦？那你的不丑啊。我这次先那六单应该，对，这是快要来了嘛。台湾学校，你们又不一定要穿台湾学校的制服，你们可以看你们想要穿什么样的制服啊。
我在说合照会，我现在已经雨声好大。第一件呀，你说握手会吗？我最多可以接受穿三洋公演衣服汉服。用湿的就可以快速换衣。我知道了，那我这次就先穿大肚肚。我这次就先穿，我合照会我就先自己。求学时期免谈，第一件不行，我会不知道。我在讲什么？合照会这一次我就先穿我想要穿的衣服。然后呢，如果六单的话，合照会有超过两部的话呢，我就有一套会穿 JK， 这样好不好？黑泽团宝宝，好久不见，穿大肚肚，没有刚刚看到我的大肚肚，随便你。在遥远的国家为 Team 加油助威。好，可以。但记得穿那双脏爆的帆布鞋。好，那我这边先答应大家，我六单的时候配的 JK 制服要穿很脏的 Converse， 但是我会洗过。既然这样子可以的吗？哦，要那样子可爱的制服，然后我要配那双脏脏的这样子哦。不管哪一件衣服，我都会被你征服。哎，双一啊！赶快加外套嘛！你说我现在吗？我现在不热啊。Converse 要脏才好看，是这样子吗？真的吗？不是在说合照会吗？就是六单的合照会啊，六单的握手会。所以什么哈？我们在讲的是同一个话题吗？哦，你是说我的合照会要穿脏脏的 Converse 哦？哈，真的、哦？我六合照会的鞋子要穿脏脏的 Converse， 可是你不觉得好吧？哈？要干净应该要穿 Air Force。七哥在做梦哎，他在苦鸡，已经预约六单了哦。大家是预约合照会啦，我以为你是说要答应你说六单的时候，我讲而已。合照会哦，你高兴就好。那我可以穿白色高筒。好久不见，佩森。请问大家支持 Converse？ 因为你能看得到 Tiger 哈，请问大家支持合照会穿 Converse 吗？但是我合照会连上面都还没想好，就要想下面。我心情低落，怎么会？哈，好犹豫耶。我思考一下，可是穿 Converse 会不会很那个？先去洗澡咯，等等回来，好哟，支持才不会太高。女友中标，那要好好休息哦。很哪个？很不漂亮哎、欸。大家都穿靴子跟那个可爱的鞋子，我烦恼啊。那你有没有？你是不是也被框裂了？大 T 哥很强劲，而且合照会拍得到脚哎、欸。那我上面穿的可以穿低跟鞋，不会太显高，很优雅。哎、欸，对耶，按、啊、第一次合照会还穿，因为那时候那双是我唯一的鞋子，我现在有新购入的鞋子。昨天跟他见面，歪歪。
们那你要好好的在家居隔夜。我这次想要穿小高跟欸，有没有就是好看的鞋？我想要穿好看的鞋。谢谢一凡的告白气球，告白一凡，喜欢一凡一个，喜欢一凡一个。而后今天阳性，你不是没高跟？我可以去找，不是高跟就是好看的鞋子。我不想要穿很高的鞋子，因为我只是。我今天又想要吃章鱼烧了。我就浪费，不行，不准。我今天在用没事阴性。今天阳性，然后今天在用没事阴性是什么意思？所以你今天测了两次，一次是阳性，一次是阴性。那你是不是需要去做那个 PCR？ 是 PCR 吗？高跟跟臀物足买，感觉它有。不是，果果不是有一双高跟靴子啊？对耶，我女友。哦，你说她阳性，然后你阴性。哦，你在烦恼是因为你见不到她吗？什么刚缠的 dance 是什么？嗯呢？哦，那你可以来那个看看我们的直播，希望可以让你心情好一点点。我再跟你们说一件事情，就是我国文又被过考。他也不愿意，对呀，好好休息，没事，很快就可以再见到面。雨好大，不意外。你听到了？有听错吗？哈？什么？哈？我说我今天又想要吃章鱼烧了，对不对？我刚是说这句话了。被扣考，什么？啊？谁国文？谁是国文？现在吃章鱼烧吗？对啊，很想吃章鱼烧。OK。退学呢？就不能退？我也好想退哦。你这学期的国文。怎么办？国文好困难呢，上课结束又不够了。是因为这几天我都睡到12点1点，然后之后不能，但是没有办法退啊。果果都买6颗，我都买8颗。我想要去换 T 恤，你们先看 T 哥睡觉。那我要把这个拔掉啊，还舒服。Hello， 啾啾。T 恤一身推。T 恤阿翔。T 恤阿翔一身推。T 恤一身推啊我。T 恤是我一身独，那个叫做什么？还是这样穿最适合，舒适哈，舒服。真的要大眼闭眼。神兽，他最近一直睡觉，不知道为什么，差点哦。哎，我有拍一个，他昨天在天上，他要不要来我家看猫咪？
我的猫咪后空翻，它真的会后空翻哦。我给你们看。你们先看我的猫咪那个飞檐走壁，他不理我。你们有没有看到它飞檐走壁啊？好好笑哦！啊，可是没有那个另外一个影片。这是线上的我们。好。啊，这边没有那个影片耶。找我，不小心又被手机吸引走了。啊，我怎么不想要？给你们看那个影片呢？怎么他没有？这里没有。是不是我这台手机的容量满？谢谢一凡的爱的烟火。我跟你们说，我上次煮菜，你们看是不是看起来很美味 ？I'm back, hello， 小吴，快点来看我煮的菜，虽然你们看不到。这个是国霸的，上次我在国霸家吃，但是我好像用的有点太咸，好想吃哦。你这样来煮，哎，我很厉害耶，自己讲，你看我煮的。这是可以配面的啊，然后我吃到一半忘记拍照，后来我就吃剩了才赶快拍个几张照片这样。哎，那我晚上来吃这个好了，这很好吃哎，就是呢买绿色的菜跟那个绞肉，然后呢绞肉没有黑黑的，就是绞肉先下去，还是先大蒜，大蒜先绞肉先下去，然后大蒜切碎。然后弄一弄之后再把菜放下去，然后要加油，然后再加酱油，很简单，很好吃。蓝色桶没有，它就是配面吃的，很好吃，你们去煮煮看就知道了。哎，我很开心哎，就是因为每次想吃国霸的东西都就是要去找它才能吃到，然后我就自己在家。恭喜果果现在没有贴，好开心哦！还是 T 恤最舒服的，苍这个叫做苍蝇头哦。然后就国爸就教我怎么弄，然后我就做了，我就觉得还蛮成功的。除了有一点点咸之外，就是很好吃的哟。我最喜欢这样子，然后跟你们聊天。还是我下礼拜四的时候。我来教你们，就是知道没机会才吃不到哟。
我的手机都存了一些，好帅哦！我喜欢那个 Shawn Mendes 唱的歌，跟喜欢 P 不是 Peter 吧？那个蜘蛛人。还是要吃我料，还是要吃我的料理呀、啊？我妈问我等一下要不要叫吃的。超女煮茶吃的配馒头，你竟敢出轨！要截图给国妈看。我煮就好了呀，国妈说你要料理什么恐怖东西？与你们分享可爱的图片，我们家没有东西。回锅肉，相较之下，我觉得蕾蕾的料理比较安全。眼一闭，牙咬，心一横，哪有什么不能吃的？真的很好吃，好不好？我还是有底线，什么东西我炖的很好吃呢？看一下明天有没有下雨，明天是不是也会下雨？啊！怎么这样下雨这么久？这个礼拜又是下雨的一天。跟你们说，这个礼拜下雨的话，下个礼拜又会是晴天，下个礼拜又会是大太阳又晴天。你们不觉得最近的天气就是一个礼拜下雨阴天，然后一个礼拜出大太阳，天气很好，然后下个礼拜又是阴天下雨。下一星期，什么叫做你真的很好吃？哎呀，我煮的东西真的很好吃。我信，我绝对相信果果。等以后我要自己举办料理大会，然后你们要来吃我煮的各式各样的料理，欸、很棒哎、欸！笑翻美语啊！然后呢，你们就要被迫，我要租一个场地，然后呢，然后请你们吃饭这样子。不行，还是要收费的，果主厨要收费，可能一个人300块，然后就来吃，我觉得很棒哎！期待我以后的企划，赶快跟公司那个叫做什么，赶快跟公司说，要带位要才能参加嘛，熊啦，500块，1500块，有18%的机会。大型食物中毒，但是前提是你们不会管有你们不管吃到好不好吃，你们都要说好吃。就算我的料理很简单，你们也要说哇很好吃哦，这样子。他会扫光食物的，你要贴我1000不让我去吗？只要你有煮素的，我就吃啊。好诶、欸，那你的就是，那甜不辣是素的吗？防造防疫险模式，吃了住院就给。那你们来之前要签那个叫做什么单单，就是一切之后吃了任何问题，
不代表会是我的责任，然后你们就要签名，要先签名才能进场。生死状没错，甜不辣一般的甜不辣是不行。哦，甜不哦，切结束没错没错。啊，我要做两份菜单嘞。天妇罗是，天妇罗是素的，所以天妇罗跟甜不辣不是。我要先杀补德黑内真先生，先健身时状，没错没错。台湾超多卷，不行要签本名，那盖手印，改盖手印。我换了，我换了那个，你们要，我要有一个红色印章，然后你们要这样。吃止血，才不会，很好吃。但是我后来料理就是其实不多啦。你们看，可能我几年之后会不会进化？我现在会的就是炒蛋、水饺、水饺啊。我们不要说放进水里面煮的东西除外好了。有任何一点点需要，就是很好。我们先说炒蛋那个。皮蛋豆腐，皮蛋豆腐算吗？然后还有，就是我刚刚给你们看的那个肉。哎，好，那我就没有东西会了。那你们可能就只有一道菜，就是我刚刚给你们看的那道菜。不过看过一张照片，那个至少对你们刀工我可以期待，是吗？洗胃的服务很快，你们很坏。还有什么？我还可以，我会自己煮奶茶，自己煮奶茶可以吧？谁不会自己煮奶茶？还有什么厉害的技能吗？煎牛排算什么？哎，我弄的奶茶很好喝哎。泡面一货柜好了。这跟料理有什么关系？茶包热水牛奶，不是你要先去，不是，生气，你要先去那个锅子里面这样弄那个茶叶什么什么的。我会主动过，可以当我女友就是最强的技能。那什么都不会可以吗？本次直播由没有赞助播出。我还会什么？那我之后来学怎么煎牛排好了。煎的牛排还可以煎素肉。哎，那我弄 chips 给你们吃。其实我不知道为什么下厨很困难嘞。是因为很怕火，或者是很怕油嘛？因为其实你只要有手就会下厨了，不是吗？我会煮红烧肉，我知道怎么煮，但我没煮过。在那边讲大话，哎呦，红烧肉就是酱油、糖、肉、啤酒、姜、大蒜。全部弄下去煮，丢一丢，煮一煮，是很厚的，不太好煎的，很容易外面焦里面没熟。我觉得我煎牛排的话很厉害，因为国霸的牛排很好吃。那如果你知道煎荷包蛋要怎样的锅、怎样的油吗？平底锅，我自己都加橄榄油或者是奶油哎。临危不乱的心，其实我那天煮那个我刚刚给你们看的那道菜的时候很害怕，因为国霸说。菜会有水分嘛，然后里面有油，他说会炸出来，我就很害怕。我那时候要下菜的时候，我真的是很害怕，很害怕。葵花油，奶油就很棒啦，奶油为什么不能用荷包蛋呢、啊？很好吃耶！终于知道为什么我最近变胖了吗？因为我各种食物都喜欢加奶油。炒蛋加奶油好吃。可以来我家住哦。有侄女吗？这里警察贝贝，这里有坏人，抓他。
要热锅冷油，奶油配荷包蛋，没有啦，是煎炒蛋配奶油，奶油控。没有，就先加油啊！不是要先加油，加油，然后再热锅，然后等热了，然后再煎荷包蛋吗？我知道，我真的会煮菜。其实我觉得煮菜是一件很好玩的事情。炒蛋配奶油，西式炒，没有啊，就是那种炒蛋啊，配奶油啊，就是那种蛋的形状长得跟番茄炒蛋一样，但是你加奶油，你就。油代替奶油，然后能加一点盐巴，然后就很好吃，就很好吃。Butter 的奶油还是 cream 的奶油 ？Butter， 我信，真的会煮饭。你不要打发敷衍我，没关系，我会请小吴先试吃的。你说番茄炒蛋的炒蛋哦，是哈，然后因为通常炒蛋我不知道要配什么，我就喜欢加奶油，或者是如果我没有加奶油的话，我会喜欢加番茄酱。但是奶油加番茄酱是最棒。我跟你们说，欧姆蛋加 cheese 超级好吃，就是你先铺平的蛋嘛，然后再加奶油，再加上卷卷卷，就变成有 cheese 的欧姆蛋，也就很好吃。放沙拉油那种炒香，谁都会煮，只是看好吃或者，哦，听一听觉得果果好像真的蛮会，我是觉得说我还蛮有煮饭的天分，我自己觉得，因为我觉得锅巴煮饭很好吃，所以我就觉得说，我煮饭一定也很好吃。你们知道吗？爱吃的人都很会煮菜，好吗？对吧？是这样子吧？但是口味因人而异啦，因为我会日式玉子烧嘛，这个煮菜能力不会太差。日式玉子烧就有点难了，我有试过，就你要一直叫啪啪啪，这样不算，这也是一直卷它。会讲跟会煮是两码子事哦。好呀，你们不要看不起我，我真的会。不过其实炒蛋大概都是平底锅用奶油刷上一层油之后炒蛋。煮饭有遗传吗？就是我都会看国爸煮下厨。我相信我自己的功夫。不管煮什么先请大家先试吃。西式炒蛋我对你的厨艺要。就是那种东西丢一丢下去然后炒一炒的话我都会啊。要改观了。那我可以吃，我跟你们说，什么，就是呢，我觉得只要能丢进去炒一炒的东西就都还蛮简单的。虽然我很怕油炸起来，但我觉得，对。一般西式跟一般炒蛋明明就一样，只是有没有加奶油而已啊。西式炒蛋要先打很久才能下去，为什么蛋不能打太久吧？果果煮的留给爱你的粉丝吃就好，那肯定就是大件莫属了，对吧？你们说是不是？我也这么觉得。资历最久的粉丝会有更多道菜，就慢慢享用吧，大件。现在也有自动炒菜锅，很适合果果使用。这你说像是那种吗？那个叫做什么、啊？放空去了。我改一下，那叫什么？气炸锅，打太久会发吧？也是不会发吧？打太久要怎么发？除非你要一直这样打打打打打。我推原汁更多道菜，但是你要争着点。哎，我跟你们说，我甚至还知道怎么煮，怎么炸牛炸鸡排。就是你要先腌那个肉嘛，酱油啊，还有什么？
一点点醋，一点点糖，一点点盐，那个胡椒，然后你就先把它放进袋子里面腌一下。对啊，醋调味啦，然后之后再裹粉，然后再去下油锅就好了呀。大件上场果果唯一指定，你们这些宝宝也是，你们可能会少个大件两三道菜这样子吧，因为大件是最资深的粉丝，所以拥有最多道菜。你们说很棒吧？是不是？你们支持我的说法吧？你会糖醋吗 ？Are you sure 醋？真的，一点点醋，真的啦，真的吧？对啊，没错啊，一点点提味用的，可能一勺之类的吧。是读顺序怎么排？臣妾羡慕啊。我真的替他真对不对，很开心吼。如果跟果果随便菜名不看食谱，果果有自信煮出来吗？那你给我食谱我讲讲看。其实我也没有很厉害煮菜啦，我只是很有趣很喜欢而已。哎，我不是最资深的啦。让给大件，果果我们清零了，开高兴高酒。什么东西要酒哦？Check 也是数一数二的资深好不好？果果炒坏的就说是苍蝇头就好。就是 LN， 我来点点看，吉米粥，晕头猫，不是吧？不是，我是说 showroom 的时候哦，是 showroom， 我都忘记是不是 showroom。阿翔是不是 showroom 的时候也在？毒杀什么东西？先一身果果饭，先清理的是冰箱，然后是支付是今天早上，再来才是，是吗？哦，是哦。阿翔不说话，你们快点出声啊！我也有，我惨了。对呀，晕头吗？还有玉啊，玉在哪？嘿嘿嘿嘿，是不是很想吃我煮的菜呀？然后德全是。我剪短头发，我回来的时候的，对吗？然后小吴是前几个月是吗？我还要活下前半年。我阿翔，对大家加油！竹轮是前辈帮试读，还是说你们觉得说要给一些？要给新萌新很棒的福利，然后呢，更多道菜，你们一个都别想跑，我完全萌新，对哈，就是给萌新新福利呀、啊，很棒的福利，这样你们就会更爱我。新手福利，对啊，新手通常都是新手有很多福利嘛，对不对？这是我萌新，然后新手福利跟资深的。不太一样，我觉得听起来很棒，这样才能抓住新粉呢。好为我萌新，我不在，现在在看。啊，黑流星也是一块资深的啊，你觉得我会信吗？谢谢黑流星送的神灯给小辣椒的，因为这是什么好可爱啊？为什么有人的脸？谢谢黑流星。我笑到嘴巴好酸哦！
我在看十元，是时候要说我家的，我男友蛀牙，没有蛀牙。现在我也抬眼，有在后来你说你有一阵子就，我都喝咖啡杯。我跟你们说，我是洗出来的，不是洗出来，我是怎么说？我是因为我也很爱喝茶，所以我想要我的牙齿白白的，就是我想要我的牙齿不要那么。黄，我就很害怕我牙齿很黄，所以我就很爱刷牙。你就要买一些那个有美白成分的牙膏，我不知道有没有用啊，但是我刷出来的啦。但是我每次我刷牙就是被公认刷很久，我可以刷五分钟哎，被国妈、国姐、蹦那个我的好朋友，他们都会来我家跟我一起睡觉，跟我一起睡觉，来我家玩，我们就会一起睡觉，然后。感觉这样，你刷牙不是直直的刷，刷牙是要画圆圈圈刷，然后还可以，虽然五分钟很正常，不是吗？没有哎、欸，他们都说我刷很久哎、欸，我不知道，我就觉得我刷牙刷很久，我哪里资深？我只是个隐形的人，那是你手机怪怪好不好？我每次都有念你，你就听不到，我是不知道为什么。不然这样好了，给一位你最爱的粉丝吃满汉全席，我最聪明。满汉全席吗？一般，我是用一般牙刷，我其实很多次都是喂到五分钟啊，真的、哦。那我们是刷牙好宝宝，德全上。我哪有分什么最爱的宝宝啊？那这样子的话，我要给你们每一个人萌新跟资深的全部都是满汉全席的，因为那我们可以一起刷牙。怎么听起来很奇怪？以后办个刷牙大会，看谁刷牙刷最久。我跟你说，我当时真的跟蹦蹦，因为他就说牙齿很干净，然后呢，我就跟蹦蹦那时候我们在厕所边刷牙，我们一起在刷牙。然后呢，我就说谁看谁刷的比较干净啊，然后在那边刷牙齿、刷舌头干嘛的。然后我们说好了，你赢了，赶快漱掉，因为我真的可以刷很久。泡面比较多，全部一起被删。对对对，没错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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是边滑手机边刷？没有，我每次都会去，哎呦，我每次都会去那个厕所嘛，然后呢，我就要刷牙嘛，我就刷牙之后，然后因为我都早上起床的时候，然后我就会坐回来这边啊，这样，我就会坐在那边坐很久很久。那你牙齿洁白光亮，有流血吗？不会耶。因为我很喜欢刷牙齿的感觉，所以我不喜欢用电动牙刷，因为我觉得用电动牙刷没有在刷牙齿的感觉，就是没有这样嘻嘻嘻嘻嘻的感觉，我不知道为什么哎。毕竟年老的时候吃不了东西。但我之前有一阵子又尝试了，可是我觉得电动牙刷我要刷更久哎，就是因为它这一颗牙齿就很久，就感觉要刷更久。电动牙刷我知道的，就是真的会更干净，但是我还是习惯用普通牙刷。还是我去购入一支电动牙刷。可是我都会说我的牙齿很小颗，
什么清洁剂是这样子，电动牙刷以前一把的，现在是哦，以前电动牙刷这么昂贵，清洁牙齿比较全哦哦哦哦哦哦，就是最近还有一种就是细细的管子，长得像吸管，然后它会把就是很像洗牙那样，你们知道我在说什么吗？不然视讯就像我们的观察员说，来看你来看我牙齿。好想去戴牙套啊！现在欢迎观察我的牙齿。你不需要牙套吗？就是说我牙齿很整齐，但是。但是它有点斜斜的。没有，我想戴牙套的唯一一个原因就是因为我觉得我的脸歪歪的。我姐说戴牙齿可以就是矫正你的脸，这是我唯一想戴牙套的原因。没错，而且那时候还没替换的刷头嘞。这种表情直播的人也没谁了，故意要吓跑你们。Flying Duck， 你要去做矫正。刚戴牙套的时候超难吃饭，没有你很正没有歪，有啦，就我牙齿歪歪的啊。现在你吓跑我了，拜拜！才不会呢，我的脸很正。你们知道我那天那个小哎，他叫什么？我们都叫什么？小芳吗？反正他那天来我家，我们就在讨论脸这件事情。然后呢，我就说我每次因为我要化妆，我都会贴那个双眼皮贴嘛。然后呢，因为我要看我两边有没有对称，我都会用那个镜像拍我自己。然后呢，我就说我都会这样拍我自己的话呢，我就有很多。他说你看我脸真的好歪，然后他就说天哪，你怎么敢这样拍自己？我都不敢。我就说因为我要看我的双眼皮贴两边有没有贴好啊。然后他就说那我也要。然后呢，我就这样对着他的脸帮他拍了一张。然后呢，我们两个就在那边讨论我们两个自己的脸有多歪什么什么的。有的时候矫正医生需要还要你去，哎，我也很想拔智齿哎，感觉拔智齿脸会变小。但是我觉得很痛很可怕，而且我智齿完全没有长出来。戴牙套脸会瘦，但如果原本瘦又戴牙套，会下巴变更尖，那很像很可怕哎。那我的脸应该会变成这样子吧？如果我把没有怎么样，不用拔了。那如果它很正常的长出来的话，要拔吗？哦，我的智齿完全没有长出来耶。那如果它没有长出来，我就不用拔掉了。比较担心会凹进去，没长出来要把肉切开，好可怕，好可怕哦！不要切，不要拔了。怎么一直咬到肉？懂？所以你跟秦芳和好了？谁是秦芳？他不叫做秦芳好吗？我好像看到河啊，尤其就是有危险度，还有他还是要长出来，我再去拔。
欸，你们知道我小时候很想要什么吗？我小时候很想要有虎牙，而且要有尖尖的牙齿。它不叫秦芳哎，好像发音很像。我上次是叫它，但它不是秦芳。难道我记错了？像小迪那样，小迪那个很可爱，它是整在上面，可是我是想要尖尖的。才说想跟小迪换，就长对啊，好可爱哦。你没有记错，但是你应该是听错了。对啊，就是要跟吸血鬼一样啊。那我要来拍一张照，然后把我的牙齿修尖尖的。郭妈，嗨，你回来了。郭妈回来了。我就喜欢你这样正确物啊、哦！怎么这么会讲话？那我要拍一张。好，我们来把我的，Hello， 有自信点就是这样，我才喜欢你的。哇，我也喜欢我自己。晚安，艾瑞克。我是说，我小时候想要虎牙，是为什么？你们知道为什么吗？因为我想要当吸血鬼。我想要咬谁？当然就是你们了。我小时候看的不是《暮光之城》，我看的是那个叫什么《吸血鬼日记》。怎么这么可爱啊？我给你们看，我给你们看，是不是在打？你们看。他真讲了，我觉得我合照会被好像很辛苦。合照还能不能改？为什么这样就会非常有自信？好，我以为狗狗会说，我也喜欢你。大家知道最多德全做什么？你们看，很像有。因为就现在会被你咬。哈哈哈哈。眼前准备好了。我小时候都很喜欢咬我自己。
我瑕疵拉到这么高的仇恨值，看来德群才是要吃满汉全席的粉丝。被咬了会对狗狗无法治，肯定是会的。我最喜欢你们的，而且我跟你们说，我要去跟国妈觅食了。刚刚果果说喜欢你，上来一起吃，没一个能跑。没错，咬自己只有满鲜血呀，好脏哦，一个都别想下车。记得吃酵素。蜂窝在叫我呢。什么蜂窝？我最喜欢你们了，你们每一个人都是我的大宝贝。但是我现在要下播啊！告白可乐王，谢谢可乐王的告白气球，喜欢你啊！啊，我可不可以去掉啊？我也害羞哎、欸。我喜欢你。有了蜂窝性组织炎了吗？快关撒花！本次班车不是开往幼儿园，所以一个都别想跑。为什么是幼儿园？别饿着国妈。对了，好，赶快下播。我们来念榜了哟，今天。谢谢大家，今天。先来念榜吧。今天的第十名是黑杰克，谢谢黑杰克。今天的第九名是志宏，谢谢志宏，来睡觉。第八名是 Cody， 谢谢 Cody。第七名是可乐王，谢谢可乐王。第六名是一凡，谢谢一凡。第五名是小屋，谢谢小屋。第四名是玉，谢谢玉。第三名是我看看吉米粥，谢谢吉米粥。你们看七个，你们看得到他吗？第二名是酱宝宝，谢谢酱宝宝。第一名是带巴。为什么带巴把我的头贴换掉？没关系，还是谢谢，恭喜带巴，谢谢带巴。打哈欠的七个。我现在来看一下月榜，你们看得到月榜吗？现在的第三名是吉米粥，恭喜吉米粥。第二名是带巴，第一名是德全。滴嘎，辛苦了，今天辛苦了，没有，只有票。今天怎么那么早关？我现在都习惯在国妈下播的时候，回家的时候。人家怕有毒料的。Tig 可爱。Tig 快点找我啊。跟 Tig 一起说拜拜。不是，对啊，下是什么时候啊？是一个月的那个的最后一天的播的那个时候结算。醒来就躺，我一起下，拜拜。你别跑，你陪我下播，站好，坐好。今啊不是，礼拜四还有一次直播，礼拜四完下礼拜就没有，下礼拜就我下礼拜还有播啊，你们忘记下礼拜了吗？下礼拜就六月一号了吗？这么快吗？没有吧？下礼拜还有啦，下礼拜礼拜一是吗？再给你两分钟，我下礼拜是，哎，好像是礼拜二，我还不确定，下礼拜就六月好像是吼，好吧。我们礼拜四讨论要下次决算还是那个
哦，我是礼拜二直播。你们看，你们想要31号结算，还是下次？好，吉米周拜拜，西恩拜拜，小吴拜拜，吉米周哎，德全拜拜，思瑞拜拜，大健拜拜，芋头拜拜，柠檬拜拜，超日红拜拜，可乐王拜拜 ，L 拜拜 ，Cody 拜拜，可乐王拜拜。你听讲。Flying Duck 拜拜 ，John 拜拜 ，Jack 拜拜，还有谁还在还没有跟我没有说晚安？朱伦拜拜，樱桃梦拜拜，小白兔拜拜，黑流星拜拜，家畜拜拜，德全拜拜，三英子赚个有差吗？很像是不知道哎、欸。大家晚安，安安。听歌啊。晚安关播哈，我要关播了。32 92 82 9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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2
拜拜，礼拜四见。